这里是一库和二库，这一库二库的话，基本上都是原石比较多，原石区域就在两个房间里面，然后我们进去一探索它的秘密所在啊，Go Go。水石的种还可以，裂太多了，蜘蛛网的裂，基本可以看得到，跟个乌龟壳一样，裂得不成人形。做黄加绿也可以。总稍微差了一点，那色还可以。哦，这个精品区我们也逛的差不多了。还是没有什么好的地方，料也比较少。料子少，人也少，好东西也少。好了，这一期的工棚我们就逛到这里了。喜欢原石的朋友可以继续关注我们，持续的更新翡翠的知识点给大家。感谢大家，再见。观谷珠宝成立于广东，拥有国家注册商标，从事翡翠行业十余年来，坚持从缅甸矿区采购性价比最高的翡翠原石，聘请知名的翡翠雕刻大师精雕细琢，支持私人定制服务，为大家提供可以传世收藏的艺术品。观谷珠宝客户遍布海内外，特别是在华人较集中的美国、加拿大、新加坡、港澳台等地区有很高的声誉，每天都有很多新老客户结缘观谷。以往都认为翡翠价格过高，那是您不了解翡翠。关注我的微信7887-2456，学习更多翡翠知识，判断翡翠的价值，打破传统珠宝行业虚高暴利。买翡翠找观谷，微信7887-2456。观谷珠宝向您承诺全场保证翡翠 A 货，送国检证书支持全国复检，可以淘宝交易，假一赔十，鉴赏期内不满意可以无理由退换，同等翡翠所售价格低于实体店的三折，可以随便对比，微信7887-2456。